有人叹，好的人为何没留住？我说，错过也是慈悲。有的人来教你热爱，有的人来教你分寸，有的人只是路过来提醒你，真正属于你的，不用抓得那么紧。不要把离开理解成惩罚，他只是告诉你，此刻为何事，此心未准备。与其追问为什么失去，不如回望我该如何成长，配得起更好的遇见。把不合适的人情放在心里祝福，把还未到的圆满交给时间打磨。当你愿意放下，空位就出现了，新的风才吹得进来。